阿贝，我来了，欢迎收看我们的放肆武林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江湖的第四章湘军山庄。阿贝找超久的，基本上这个主线我已经完成了，没有什么太大的难度。那我后来才想说要来拍这个江湖啦，那么前面的话我就不重拍了，好不好？那阿贝在这边找这个隐藏的密室找超久的，想说要怎么破解这个什么生门，然后开启石棺，找了半天，终于找到了，真的是有够难找的，居然藏在这里啊，居然藏在这里，在湖里面啊，而且它这个颜色跟这个湖的反光刚好是一样的，就说没有仔细看的话还没有发现哦。好，这边的话我们就可以下潜下来哦。然后呢，来到石室，哇，还蛮有 feel 的哈。向左边走的话，可以来到水密室，来看一下。哇，水密室还有，你把木桶放入河流当中，很快木桶便装满了冰凉的河水。哦，所以我要打水是不是？我不知道，我觉得这种画风真的做起来蛮舒服的。就自己在玩会有那种画面出来，对不对？哦，木密室，这里看起来不像密室啊。树木应声而倒，你用砍倒的木头做了一个水桶哦。我还没做啊，所以我要先去拿这个斧头，是不是？需要一个斧头啊。好，再来，我们来在这个向右走，金密室哦，金密室可以拿到斧头，对不对？看起来是一把剑的形状，能不能拔起来？这把剑已被腐蚀了，从地面拔出后很快就断裂，成为了一地铁锈。哦，要多拔几把是不是？哦，锋利古剑。OK， 哦，金木啊，我懂了啊，阿贝懂了，金木，对不对？啊，砍伐，然后金木水，去捞水。火，再就是火，浇熄它。哦，生门场景开启了，哇，原来是这样玩的、啊。哦，在这边呢，哇，居然可以拿到两抽，相当不错。大家记得要来把它解完。哇，这边还有五抽，这样一共我们可以拿到七抽，超级超级多。隐藏的道路，可疑的漩涡，哇靠，你现在才出来这个字啊？真的是太无情了，真的是太无情。阿贝之前找了一阵子找不到，后来想说，应该就在这里吧。对啊，就这里没有什么东西，然后也没有剧情，我就随便乱点。终于让我点到了。好了，那阿贝今天的分享呢就到这边。那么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如果你有什么建议的话，也欢迎在下方留言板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，拜拜。